老年痴呆的奶奶把孙子放在100米高的阳台上看鸟，上一秒还喜笑颜开地逗着小婴儿，下一秒却突然犯病，留下孩子独自离去。房间里的夫妻俩做个饭的功夫，就发现刚刚还在沙发上的孩子突然不见了，于是赶紧找到老母亲询问是不是把孩子带去玩了。可发病的母亲根本记不得刚才自己去了哪里做了什么。夫妻俩心急如焚，不敢想象弱小的婴儿会面临怎样可怕的危险。两人发疯般地寻找了整栋楼的各个角落。此时的小婴儿第一次看到飞鸟，显得异常兴奋。只见他缓缓从板凳上站起身，扶着栏杆想要够到空中的鸟，脚下晃来晃去的凳子随时可能让孩子跌下100米高空。随着鸟逐渐飞远，心急的孩子也游走在死亡边缘。好在妈妈及时拽住宝宝，才避免了一场悲剧。过后不仅孩子受了惊，夫妻俩也感到一阵后怕，脊背发凉。奶奶内疚的无地自容，也正因为发生了这样的事，儿子泰迪忍痛做出一个大逆不道的决定，他准备将重度老年痴呆的母亲送去养老院。虽然他十分不忍心，可只要母亲待在家里，就随时可能给宝宝带来各种危险。为了保护孩子，泰迪不得不这样做。老人为了祈求儿子的原谅，不惜下跪给泰迪道歉，表示自己绝对不是故意让宝宝陷入险境，还保证这样的事一定不会再发生。可泰迪怎能相信一个痴呆患者的保证，只好狠心地离母亲而去。